老子，今天有花吗？有啊。今天哥有。麻烦你了。您可以去。英啊。这次家教老师出的题目，我考了98分，只差两分而已。老师说每一科都要考满分，才有可能考到第一志愿台大医学院。连这都要给报告？听说考到台大医学院的只有作文会堪要让扣两三分，那照这个标准哦，我阁差种远的。人是瘦到吃猪菜，说自己过的是猪的日子，我是硬逢过牛犁，过着连牛都不如的生活。这什么话啊？连牛都不如？啊，有时间甲明珠啊，你才写写五四三的啦，太唔去甲作文练，然后加拼三四分回来啊，真正是唔是款。啊，爸母是为着你好呢，哈，啊要甲你争，煞乎你当作要甲你教，做去甲迄个无读册查某囡仔斗。哈！你敢知伊在地安尼鬼斤鬼扭动？卡莎，我回来啊！哎呦，你今日才叫做回来啦？还落雨，你莫再雨伞你啦，阿甲当哥哥。卡莎，你敢袂使一概问一个问题就好啊？早起我毋是讲过啊，今仔毕业课上半工，啊我有夜雨伞，是今仔雨伤大，啊夜雨伞感觉阿甲当落落。哦，对啦，我袂记起啦。好啦，安尼你今日换衫啦，较袂感冒。卡卡，你下一杯啊？哪会了到安尼？我会杯啊！啊对吼，阮一个国校的同学啦，啊伊想讲我嫁予伊，心一定足好起来，定嘛写杯要来甲我借钱，啊我无借伊钱尔吼，写杯来甲我骂呢。哦，所以你骂伊，毋知影家己几斤几两重哦？你有听着？你搁有听着啥？就这句尔，啊恁大个代志我无啥了解。我去换衫。好，紧去。啊，巴肚会枵无？我煮面给你吃哦。好啦。